现在没有千里眼，没有顺风耳，可不成不军销了。有虾姐说，肖战工作室放出的原视频有王一博的声音，他们还专门请摩托姐确认了一下，摩托姐好像说，就是我们家那个声音。我是不相信的，如果是前2年，我可能还相信，赶紧下载视频看一看。就像我们之前聊的一样，就是我也是在摸索中才找索中我也没说是弟弟的声音啊，我就是说想让你们确认一下，因为我知道你们诡计对，神通广大。你们觉得是不是弟弟的声音呢？这不禁让我想起了哥哥回重庆过年斗坚果那声嘿，嘿，好像有点像弟弟啊，不是好像就是是吧？那我要说西三了啊，东三西三西三，也很像啊。当时得到托姐确认，就是我们家那个声音咋的？那你要说像，那接下来这句更像。30多岁玩这个怎么了？那我30多岁还坑你吗？